朋友们好，前段时间呢给大家介绍了一些胃镜啊，还有一些直肠镜的一些知识，也有很多朋友非常的关注，就问到说是我们多大年龄适合于去做胃镜呢？其实告诉大家，胃镜年龄都不是问题，我们要求的是如果大于40岁应该每年去查一个胃镜，对自己的胃黏膜、食道黏膜呢都比较放心。那么做胃镜到底能发现什么？能够提早给我们什么样的健康提示呢？其实呢，胃镜是消化科常用的一种检查手段。做胃镜呢，首先通过我们的口腔进去以后，要经过食道、经过胃、经过12指肠，所以呢，在这些它经过的路段，这个黏膜呢都看得比较清楚，所以对于食道黏膜、胃黏膜还有12指肠黏膜，特别是黏膜表面所出现的问题，以及黏膜在下层，其实我们整个胃部的黏膜呢分4层，也就是我们进到这个胃里面啊，从黏膜的第一层我们叫黏膜层，再靠近黏膜的下面一点叫黏膜下层，在黏膜下层呢叫固有基层，再往下是浆膜层。那么这4层呢，最好就是在看胃镜的时候，我们在做胃镜的时候最能直观的看到的是黏膜层和黏膜下层，所以就我们做胃镜的时候，食道或者胃12指肠上面如果说长了息肉能看见吧，还有溃疡能看见，还有出血能看见，水肿能看见，糜烂能看见。那么除了这些以后，我们一旦发现它有糜烂，可能就不是胃的表面这一层了，可能就到了黏膜下层。如果黏膜下层再往下走，固有基层，我们出现有很多朋友，我们在做胃镜的时候可以发现什么呀？我们可以看到胃炎、胃溃疡，还有12指肠溃疡，还有胆汁反流性的胃炎，还有反流性的食道炎，我们就能看到这么多的东西。同时做胃镜的时候呢，还可以取一些黏膜，做一些病理检查，还能够进行幽门螺旋杆菌的检查。你看看这个胃镜，它的这个功能有多少？同时呢，我们在做胃镜的过程当中，如果发现胃黏膜它是一种细胞，但是胃黏膜的这种细胞呢，如果被肠细胞所代替的时候，这就出现了萎缩性胃炎。萎缩性胃炎因为黏膜不够了，被肠上皮代替的一部分的时候，叫做肠化生了，就是说萎缩性胃炎伴肠上皮化生。那么在化生的过程当中，如果出现异型病变就比较严重了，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早期的进行预防和治疗。今天呢，我要告诉大家有3个方面。这个如果说在发生瘤变的过程当中啊，就是说就可能会将来会出现肿瘤啊。在发生瘤变的过程当中呢，如果说是单纯的萎缩性胃炎没有关系，这个呢是可逆的，是可以恢复的。如果说萎缩性胃炎伴肠上皮化生，我们要积极的进行治疗。如果放任让肠上皮化生呢，就是进一步化生，就出现了瘤变。那么瘤变之后呢，可逆性，如果瘤变之后呢，我们就不像在早期单纯性的萎缩性胃炎治疗那么简单了。所以在今天呢，我要教给大家有3个方面要引起高度的重视啊。第一点是我们以前常犯的一个错误，就是什么呀？大家在一起聚餐，所以外国人呢叫中国人吃饭时津液交流，就是我们口腔的津津液液的这个交流。因为我们在吃饭的时候，筷子上的都沾有自己的一些唾液，就污染了这个菜品。所以我们现在提倡是分餐制。分餐制的好处特别的多，特别是2020年新冠肺炎以来，我们特别强调分餐制，大家也注意的比较好。这样子呢，就有效的减少了特别是传染性的这个疾病的发病率。而且呢，我们分餐制呢，就大大降低了幽门螺旋杆菌这个细菌的传播。所以第一个要分餐制。第二个
第二个呢，就是要注意健康的生活方式了啊。我们有什么样的生活方式呢？其实呢，我们有很多朋友在平时的生活当中饥一顿饱一顿，这是不提倡的。另外还有些人呢，暴饮暴食，这也是不提倡的。这些呢都不利于我们的身心健康。我们主张的是吃饭呢有四点我们要注意。第一个，吃饭速度要慢。第二个，吃饭顺序要变啊。这个速度要慢是怎么讲究呢？细嚼慢咽的情况下有助于食物的消化，减少我们的腹胀。所以有很多朋友吃饭比较着急，还没有尝到这个饺子是什么馅儿，这个饺子就进了肚子里了，另外还不知道这个菜的味道已经都顺下去了。所以不要那么着急，我们一定要在餐桌上细嚼慢咽，做到一个好的生活习惯，能够减轻胃的负担，这是第二个方面。第三个方面呢，就是戒烟限酒了。我们是有朋友在吃饭的过程当中是一口肉一口酒一口烟，看一看伴随着你吃的这口肉啊或者菜啊，你进去的都是烟和不健康的东西，这些呢都是增加胃部负担的。如果我们把这些习惯都改掉的话，我们的胃呢就会很舒服。所以呢在这里给大家讲到一个胃镜能发现您有很多问题。其实也有很多朋友可能听说过，说有人做了一个胃镜说浅表性胃炎，还有人说肠易激综合症，还有呢萎缩性胃炎，这些都是通过胃镜能够很直观的看到的。所以我们在40岁以上的人啊，要注意健康的生活方式。如果你总是处于饥饿的状态，想一想，我们胃是有记忆细胞的，到了时间呢它就开始消化食物的时候，你没有吃进去东西，是不是在消化你的胃黏膜呀？所以说我们的胃病其实都是自己找的。在此呢要奉劝大家，我们叫护胃健康啊，保护自己的这个胃的健康，一定要从自己的健康生活方式入手。好，谢谢大家。